老板，请问什么可以帮到您？你这酒怎么喝着没有上次甜呢？哦，因为您上次点的是甜型的葡萄酒。还说什么很棒的国产葡萄酒，就这？你可以分不清楚干型甜型，但请你不要看不起我们自己的葡萄酒。不就国产酒嘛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那好，今儿就给你上一课。切。张裕您知道吧，我国的百年葡萄酒企业，您点的这一瓶龙十二是来自张裕旗下的高端品牌龙裕，它可是在葡萄酒界奥斯卡获得过大金奖的殊荣。这年头谁还没个奖？这个奖的含金量可不低，获奖率只有0.5%，由25位殿堂级大师评选出来，迪拜七星级酒店也有这瓶酒的身影。但它喝起来就是涩啊，那怎么说？因为您点的这瓶是龙十二赤霞珠干红葡萄酒，干红就意味着含糖量低，口感相对厚重，但一般醒酒后你就可以闻到饱满的黑果香气，还有巧克力烤面包的香味。嗯，香气是比刚才丰富了哦。现在喝你就可以感受到它酒体的醇厚，还有充沛细腻的单宁，既宏大又优雅。真的不错哎。其实这些年我们的国产葡萄酒一直在努力地走出国门，龙裕就是其中的一员。龙代表着我们，裕代表着告知天下，现在我们做到了，向世界证明我们也可以酿出好的葡萄酒。